所以我再回来，事实上啊，我们常常会重理性和平的运动，常常会被人家讲说，这个是不是就会让民众更加认为运动就应该要是理性和平的，然后导致其他的运动变萎缩，会吗？我觉得是不一定的。你从8月3号到818那一天的行动，你就会发现，事实上不一定是这样子。当然，那个威权者他会想办法去形塑说。公民运动就是要这样子，很棒，温良恭俭让这样子。没有，可是公民985想法从来不是这样。我们的想法重点就在于说，改变别人的想法，然后让更多的人加入我们的革命。这是我们的想法哦。你用的是革命2个字哦。我们的唱那首歌不就是革命吗？掐力咖喱的革命。所以他们是绵里长征哦。没有，不是绵里长征。革命有很多种方式，你是思想上的革命，行动上的革命都，或者是和平的什么的，那革命就有太多种方式。重点是让他的思想产生转变，才会有真正的意义啦。那刚刚有朋友提到那个。军神法没有过的问题，军神法没有过这件事情，我就要再讲吴玉生啊，在这边这个主场当然要讲吴玉生。那个时候我们就开始打电话去问说，为什么军神法不给过？理由就跟旺中一样，因为行政院草案还没出来，因为那个国民党版还没有出来因为民进党现在只进来一个版本现在没有民间版本，所以我们那个先拖到后面再审。结果我们看到的结果就是他每次提出来就是封杀，然后有一次。李桂明上礼拜，李桂明委员他出来讲了一段话，把军神法封杀掉之后，我们在网络上面发动民众疯狂打电话去干掉他，然后调到他助理说卖个卡这样，然后结果李桂明委员就跟我们承诺说，我们下个礼拜会支持，我们不会反对他说我们不会反对然后我们也打电话去给吴玉生委员他没在，他不在现场我们真的不知道他去哪里。那你要借用冯公园的梗吗？用这种梗我只会比老师厉害。就他办公室就也说我们没有要阻挡这个法案我们也是支持这个法案结果下个礼拜我们看到，就是国民党把整个国民党党团就是柠檬池。在那天我们在看 IPOD， 他到处去跟国民党委员摇耳根子，然后摇完之后就包谷表决11-7，国民党11票全数归队。那一天所有的委员都没有出来讲话，因为他们出来讲话，路德就被他干掉所以他们那天都没有讲话，都不讲话，然后乖乖回去投票，然后就把这个军神法封杀掉了。所以当然大家是非常气愤的，所以这更证明什么事情？我们10月10号做的事情是对的，我们就是要下修罢免法门槛，把这些人罢免掉。对，应该再开放2个问题，好不好？好，来1位，然后2位，好，那我们就他们2个。有一题，就是我听了，就是你说跟书敏的对谈，还有今天的演讲之后，我觉得你们好像把1985的定位是定位在你要建立一个平台。让公民觉醒的平台。那这个过程就是你觉得现况需要改变，那改变必须要从制度来着手。那要从制度来着手的话，是要让大部分人都能觉醒。但是我想点出一个科学上的事情，就是大部分人都不会觉醒。如果把人口跟公民意识做图的话。Y 轴是人口 ，X 轴是公民意识，那会得到一个中型分布嘛？那大部分的人，可能90%的人，大家知道我刚才讲什么吗？你可以上来。对，就是 X 轴越往右边走的话，就是公民意识越高，那 Y 轴是人口。你要讲的是这个意思。对。一个统计学上必然的结果是没办法改变的。大部分人就是中间最大头那一坨人，就是可能就是
先讲少部分的然后，我觉得在座的人可能就是比较会参与社运啊，那交友圈也可能就是类似的，所以会有一种错觉说，台湾公民意识好像有慢慢在改变，慢慢在崛起。但是其实我是一般上班族啊，那我接触到的就是比较一般的小女性。那我观察到现象就是这样，哇，高师果然是神，就是这中型曲线不管在哪里都是适用的。他们10月10号的时候，要干嘛？要去南寮看烟火啊。那1985是怎样的？就是主打交通的这些人啊。这台湾社会大部分是这样的。那你说25万那一天，25万那一天，其实也不过就是2300万，大概1%了。那25万好像很多，那给你改变变成50万的话，那也不过就是2%。那为什么那会有25万人？我觉得那些人已经是比较有公民意识的，但是他们做出的判断也很简单，就是洪仲丘那个案子，是非对错、黑白非常分明嘛，他们就只要站在白的那一边，那做出的选择就很简单。那像为什么到这次10月10号剩6万，就是已经很少了。虽然6万人听数是很。所以呢，你要，因为我们大概知道你在讲说，现实上人就是这么少，然后所以呢，你觉得呢？我觉得这是不是一个民主制度必然的结果？就是当大部分人活在无知当中，少部分人活在你认为明天还有希望，你还有机会改革的这个大局当中。那其实根本就是没有办法改变的，就是有句话说，如果真的有希望的话，希望就在无产阶级上。那我观察到这90%-80%的人，他们的共同点就是他们都是人生。那你是认为你是这样？就是少部分有觉醒的。少一部分有觉醒的，所以他也是帮我们好意啦，帮我们带到现实，所以他是做球给刘医师来去回答这个问题。好，那我们要请刘医师直接回答好不好？好，对，我都有具体的做法，就是你之前有谈到说你要在一些领域想做，还有成立公民学习平台，那你觉得这些东西真正有办法改变什么？好，事实上我们在做这些运动的时候都会觉得非常失望。可是为什么那天25万人出来之后，马上就会改变政策，让军审法通过呢？军审法事实上16年前就被宣告危险的，16年他们都说我们还在研拟中。那为什么25万人会让他觉得应该要修改呢？因为认同这件事情的人绝对不止25万人，他背后觉得他难道都没有爸爸妈妈兄弟姐妹吗？20万人有20万的兄弟姐妹，有些人是在南部没办法到，中南部那些人都不是人嘛，都是人啊。好，所以他事实上我们在做这个运动的时候，就是在唤醒更多人觉醒。我们在做每一件事情，都是想要把这个中心曲线往右边再一直移动。我们知道它势必是一个中心曲线，一定是这个样子。可是我们有没有机会把这个中心曲线往右边移动呢？我觉得是有机会的，要慢慢来。你心目中有没有一个非常理想的民主国家？有没有？有。那他们为什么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他们毕竟也经过这个过程吧。他们应该不会生出来就知道，哇，我们是一个有民治民享民主共和国，不可能。那个国家今天会变成那个国家，必定也是经过这样子的移动。所以，也许他们经过一个什么革命啊什么的，让这个移动的速度加速。那我们今天可能是慢一点，可是我们知道我们的目标在哪里。也许就是有个契机，我们慢慢的走，有一天有个契机到的时候，我们就到达那里了。我的想法其实没有这么悲观啊。我可以补充2句。我赞成刘医师所讲的，这个形状是会变，那个不是自己给自己打气，或是在给相信你的人虚伪的希望。我只讲2个例子。第一个是，如果我们不相信这个东西会改变，不相信公民舆论的力量的话，第一个是标歌早就出来了，今年严清标，今年6月就出来了。我讲的是会计法修正。那第二个是，现在全台湾有1/3的 cable 在蔡衍明手路上，你读的《苹果日报》可能变成香蕉日
你现在读的《苹果日报》可能变成像《教日报》，所以你问我说，当然你不可能去苛求说你做每个运动都是一触可及的，没有那么简单，也没有那么廉价，但是改变是会发生的。当我们去做这种改变，一定会发生。我从我学生时代看到现在，你说台湾社会好像现在被马英九他们搞得威权幽灵复辟，但是你如果真的很诚心的问我说，那台湾的公民社会有没有进步？我可以跟你讲有，我甚至可以跟你讲统独的议题。我在美国的时候，有那种深绿的台美的找我去演讲，我一开始都拒绝，但是后来真的没有办法推了，那我就说，那你们希望我讲什么？他们讲说，我们现在觉得很纳闷为什么现在台湾的年轻人都不支持台独，都没有人在讲台独，他们觉得很奇怪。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好，那我就讲，我是台湾人还是中国人？他们看到这个题目，感觉很爽，就是好像我就是要去讲台独的事情。但是我那一天做了很简单的，不超过5张 PowerPoint， 其中1张只有一条线，就是认同我是台湾人的意识，从2008年到2012年是执行的，这样子上升。那你看到这个图，你会吓一跳，是说，2008到2012发生什么事？马英九执政，马英九上台大力鼓推台湾的意识，所以这样上来嘛？这个解释大概没有人会相信，大概这解释大概没有人会相信嘛？那第二个解释是2008到2012，民进党的表现突飞猛进，鼓舞了全体台湾人的士气。那从你们这样笑，好像这个解释也没有什么人会买单嘛。但是你看到的2008到2012，台湾的公民社会发生什么事情？当我们核心的价值，不管你说这个国家叫台湾国还是叫中华民国，我们核心的价值遭受到威胁的时候，公民社会是会出来抵抗的。而这个政权他在做的一些鸟事，导致这个公民社会出来抵抗的时候，让大家越来越去 appreciate， 越来越会去欣赏说，我们是台湾人这一件事情，跟我们要进入中国的那个体制，接受那个价值，是这么值得珍贵的事情。这个是我个人的解释。我那天讲完了以后，很多年纪很大的台美人，那都是深绿的支持者，那种是民进党或者是任何人，建国，那个钱就一直丢的那一种人，他们后来跑来找我说，他们终于听到有人讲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因为他们以前找的讲的东西建国，然后搞到有一些人现在，我还是不要点名批判，因为这一集会被剪得乱七八糟。我大概就用这2个简单的例子来补充。